于朦胧案是越挖越黑，越挖越恐怖。有照片显示，卡塔尔大使馆的车深夜现身启浩艺术馆和宝格丽酒店。网传的那场国际聚会令人不寒而栗，而恶人们夜间在阳光上东小区匆忙活的那个画面，传闻是在掩埋邻居的尸体。今天有大量新鲜的爆料，请大家坚持看完，每一分钟都重要。明天还有新的东西也要跟大家分享。另外的，总有朋友说看不到我的节目，这可能就是没订阅的缘故了。只要订阅之后，随时都可以找到我。我呢，也确实是需要大家这样对我进行支持。我自己也经常给自己鼓劲，不然真的很难做下去。因为于朦胧这件事儿，真相是越接越恐怖，冲击感相当强。所以呢，希望大家给我一些支持，订阅、点赞、转发都是有力量的，可以帮助更多人看到我的节目。还有就是黑五购物季来了，我会不定期的在社群里边贴文，发放各种限时优惠、折扣码和福利链接，只有订阅的观众才不会错过。我还有副频道牧羊看点，每天更新2-3档节目，也请大家关注一下。看点挖真相，牧羊讲实情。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大家关注新闻看点，我是李牧羊。今天是美东时间11月21号星期五，亚太时间是11月22号星期六。于朦胧事件2个多月，不再朦胧全球连署超过了69万，再向70万挺进，估计本周就会超过这个数了。大家呢都很辛苦，但是我还是希望大家继续努力，因为中共突然发力，捂嘴了。有一位网友告诉我，昨天中共对内网打击力度前所未有的大，一个叫北野的网民，只因为为于朦胧和林北川发声，连续被炸了几个号。网友表示，他们不希望内外网一起为于朦胧发声，所以也派大量水军在外网抹黑林北川和北野。这位网友呢，希望我帮一下林北川和北野。我早就说过，如果呢大家真的是关注于朦胧事件，如果是大陆的民众，那就应该给中共各个部门去写信反映情况，呼吁立案，或者是像那位北京霸气姐一样打电话，这才是正道。指责别人呐，抹黑他人呐，甚至搅浑水、挑动群众、斗群众，这些都是中共的伎俩。其实有一个简单的道理，大家一分析就懂。打击善良的一定是邪恶的，中共是魔鬼已经毋庸置疑了。那么中共炸北野的号，本身不就说明问题了吗？是不是北野揭露了真相啊？是不是触及到了中共的痛点呢？中共可能打击他自己的人吗？林北川那就更不用说了，于朦胧被虐杀之后，他连续发声讨公道，2次被召回北京，这次回去之后被逼着去了阳光上东小区，然后就失去了联系。为于朦胧发声，还有人在内外网去攻击他们，这不显而易见了吗？这个事儿呢，咱们就说这么多，懂的自然懂。下面来说非常重要的新鲜的爆料。这些信息爆料啊，都是来自一位大陆的朋友。大家有兴趣的话呢，请到 Google 上搜索这样的一段话：继续躲，继续藏，你们就和过街老鼠一样不见天日。怎么9月1某号凌晨在启浩和宝格丽酒店门口看见了大使馆的？要不我去查查车牌。这段话是一个叫 COM230126 的人发的， Google 上呢还有痕迹，但是账号已经被脆给炸了。我说的这位爆料的大陆朋友就是这个发帖人。根据这位朋友的爆料，于朦胧事件之后，有北京的路人产生了疑惑，所以呢，在9月15号、16号，大概是这个时间吧，就去了网上提到的几个地方：阳光上东小区、启浩艺术馆、红砖美术馆和宝格丽酒店，想去这些地方啊做一些调查。没想到在9月16号的凌晨，在宝格丽酒店和启浩艺术馆见到了大使馆的车子。这位朋友表示，那位路人呢把照片
发给了其他的朋友。没过多久啊，那位路人就接到了警察的电话，因此那位路人就再也没敢谈这件事儿。后来呢，给我发邮件的这位朋友辗转得到了照片，发到了外网。网民的截图就是一个证据，但是呢，这位网民却也因此被脆给炸号了。那位路人偷拍的照片显示，在启浩艺术馆和宝格丽酒店都有一辆车牌号码是1955056驶这个牌子的车子。我询问 AI 得到的回应是，前面3位数是国家代码，后3位是车辆序号。那么前3位数字195对应的是卡塔尔，也就是说这是卡塔尔驻华使馆的公务车。凌晨这个时间正是人们熟睡的时候，可是卡塔尔大使馆的车他就去了宝格丽酒店和启浩艺术馆干什么呢？如果是去宝格丽酒店参加 party， 这也可以说得过去，毕竟有夜猫子嘛。但是去启浩艺术馆不就很难理解了吗？启浩艺术馆是展览馆，展览的物品包括人体标本等等，那是一个非常恐怖的地方。网传于朦胧的遗体就在启浩艺术馆的地下4层冷库。凌晨时分，启浩艺术馆早就关门了。那么卡塔尔大使馆的车子去这个地方，难道是跟于朦胧有关吗？当我对网友提出这个疑问的时候呢，朋友提到之前有人偷拍的一段聚会的视频，就是您现在在屏幕上看到的这段视频。网传聚会的地点呢，说是在宝格丽酒店，里边有不少外国人的面孔，他们都在使用英文交谈。有网民指出呢，聚会的人中有日本的一位医师北川孝雄，还有红砖美术馆馆长，也是启浩艺术馆的股东严世杰。这些人他们交谈的内容都是关于于朦胧的，有的说是中国电视明星，有的说他是一个很甜的人。网友对我表示，吃肉到底能多长生不老？有钱人的世界难理解。我建议大家可以顺着网友提示的这个线索去查一查、扒一扒，看看卡塔尔大使馆的车子凌晨去启浩艺术馆究竟是干什么。不过呢，对于这个聚会的地点啊，朋友有不同的看法。邮件中表示呢，说最初有消息说聚会是在高级公寓，聚会的有10多个人。网友认为那个高级公寓很大可能性是昆仑公寓，因为有一个介绍昆仑公寓某个业主的视频中显示，那个人把自家的某些部分打造的像宝格丽酒店一样。网友在邮件中表示，昆仑公寓就在宝格丽酒店旁边，步行约5分钟就到，而且启浩艺术馆和宝格丽酒店旁边还有一个华谊兄弟大楼，但是在 Google 地图上却没有显示。昆仑公寓呢，这是北京的豪宅公寓，共有23套房，1层1套，一套是400多平方米，只有40年的产权。资料显示2006年开盘是6万元一平，到2009年就升到了10万块钱一平，现在有多高不知道。这样算下来，一套房的平均价格就是4500万元人民币。据说呢，一套公寓啊，每天的各项花费就需要大约3000到5000元，曾经被定位为是洲际公寓。所以毫无疑问的，住在昆仑公寓的人都是绝对的有钱人。这里是隐形阶层的专属公寓，网民把住在这儿的人称为是隐形阶层，因为钱不是他们的标志，那只是他们享受特权的玩物。但是聚会地点究竟是昆仑公寓的哪个房主的，网友表示不知道。另外呢，有网民猜测李鹏的孙子极光光李明会不会是房主呢？我也不知道，但我认为这种可能性是不能排除的。以李鹏家族捞走的那些钱，买几套这样的公寓房都不是问题。而且李明
虽然年龄不大，却在湖南这么一个地方就拥有600多家公司。李家有多有钱？稍稍的修整一下，我呢顺便告诉大家一个好消息，大家别离开啊，后面的内容真的很精彩。什么好消息呢？韩国济州岛红海参修复饮呢，这个黑五促销已经开始了。美国地区单笔消费，如果是额度达到了450美元的话，那么会送给您呢这样的一小盒深黄酒蒸蜜参片。如果是满700美元，会送给您这样的一小盒深黄酒蒸蜜参片之外，再送给您这样的一整根深黄酒蒸蜜参片的黑参。如果是达到了1000美元的话，那么会送给您2盒这样的深黄酒蒸蜜参片，还有这样的一整根深黄酒蒸蜜参这黑参。因为卖的实在太火了，前面的那些赠品呢都已经赠送完了，所以再预定的朋友您将收到新的赠品，这点请别意外。那中国大陆呢现在是2盒起计，4盒包邮，香港、台湾地区是2盒起计，不包括邮费。大家购买的时候一定要使用我的专属优惠码 XWKD， 这样您可以享受85折优惠。所以大家抓紧下单预定吧。但我还得告诉您，就是现在下单的话，也得等到12月我们才能发货了。为什么呢？确实这款产品卖的非常的好，确实是好，因为产品好，所以复购率是非常高，卖的就非常火。比如前2天就有一位台湾的朋友使用我的专属优惠码，一次性购买了24盒。大家想想，24盒，说明这个产品有多好，非常清楚了。前几次呢，都是我们在收到货之前就已经是预售一空了，所以现在真的只能预定。那么说了半天，这个产品究竟有多好呢？我跟大家说这么一个事儿，有一个观众他的先生曾经罹患肠癌，手术后呢要长期调养，所以他一直给先生购买阿拉斯加红海参进行食用，效果当然很好啊。可是处理新鲜海参很麻烦，所以他看到我推荐红海参修复饮之后，立刻打电话下单了。他说我太清楚红海参的修复功效了，现在有现成的产品，根本不用犹豫。因此呢，我特别的推荐一下，或者说是建议吧，手术后的朋友或者是刚生产的女性朋友，您可以试试看。还有呢，就是厂家使用的这个红海参全都是纯野生的，是当地的海女以传统的方式潜海捕捞来的，绝不是那种用激素养殖的海参可以比的。现在天气也冷了，再加上潜海本身有危险，所以捕捞的产量也是有限的，这就限制了我们这个出货，经常是卖的是销售一空。我们接着来说正题。朋友在邮件中还提到了另外一段视频，也就是您现在在屏幕上看到的这个画面，这是凌晨1点多拍摄的。那群人就是虐杀于朦胧的恶人们。那个戴橘红色帽子的人，疑似就是范小花、范世琦。朋友指出这是在九仙桥那里，距离昆仑公寓和启浩艺术馆都不远。人群旁边有个袋子，朋友表示里面可能就是装的于朦胧。朋友接着又提到了另外一个视频，就是某天夜里边，一群人在阳光上东小区的草丛里忙活的那个画面。朋友指出，这个视频就是在阳光上东小区拍摄的。之前有传闻说，于朦胧被虐杀的当天，有几个小区的邻居被打死了，其中是3个女孩和一个戴眼镜的男士，其中一个女孩是被恶人直接开枪给打死的。因此呢，有人就说那段视频是恶人们在草丛中寻找子弹壳。但是有一个问题，夜间的光线那么暗，而且找子弹壳那么小的一个东西在草丛里边，这个有点不太可能，或者说甚至有点离谱。网友对我表示，最初的传闻是那些恶人埋邻居尸身，其中那个穿浅色 T 恤深色短裤的人像是胡海洋。胡海洋也是大陆的一个导演，传闻他也是涉入了于朦胧被虐杀案。网络上流传着一段影片，
里边疑似是范世琦喊了一句胡海洋打晕了豹。那么说到这儿，可能有朋友就会问了，于朦胧是11号凌晨被虐杀，为什么前面提到的这些场景是发生在不同的地方？难道都是一天之内发生的吗？好像是不同的时间。还有呢，一点就是疑似涉案的那几个嫌疑人，包括程青松啊、方丽呀等等，这些人都声称当天自己不在现场，还假惺惺地拿出了所谓的证据。不过呢，他们拿出的那些证据都是经不住推敲的，网民们都已经指出了其中的问题所在。那么为什么那些恶人们明知道证据经不住推敲，为什么还要硬生生的说自己不在现场呢？这些可疑的情况综合在一起，又该如何理解呢？不瞒大家，之前我也有这样的疑问，这究竟是怎么回事呢？有一位长期跟我联系的北京朋友，17号呢给我发了一个邮件，其中写道：突然想起来9号冰雹。朋友表示他是看了那位00后网民的调查报告，其中根据下雨推断，一个视频是9号拍的，不是10号。朋友表示北京今年有4次冰雹，他都做过记录，最后2次分别是9月9号和9月13号。9号晚上，门头沟和丰台区都下了冰雹，雹子不大，全是降雨。而且那天还出现了福建火流星，也是毛的49年忌日。13号那次呢，就是说像冰河世纪那次，好多人当时评论是朦胧冤。朋友当时对网络评论还是持否定态度的，但现在看来还真是。这2次北京的降雨和冰雹，这位朋友呢，当时都曾经在邮件中跟我进行过分享。邮件中表示这种邪术都不可能是实施1天，一般都得符合3、7、9之类的数。那么8号晚上血月，要是从8号开始到11号凌晨死亡，正好3天，也能解释为啥那么多转运的视频。其实呢，我跟大家讲，这位北京朋友为了帮助我理清头绪，在本月11号也去了阳光上东宝格丽酒店，包括这个7号艺术馆，还有就是自然博物馆的人体展，并且呢，他把那个惊险的行程见闻都记录了下来，在邮件中发给了我。但是我呢，之前一直都没有跟大家分享，原因就是刚才提到的那个阶段呢，有一个00后的网民，他去了月下归西小区和7号艺术馆，并且也写了一些调查报告类的东西。我呢是不想让这2者发生冲突，相互抵消，所以呢就暂时把北京朋友的这个见闻录给压了下来。我呢在后面会找时间跟大家分享我朋友的这个整个行程见闻，而且我要把2者结合起来，相互补充，这样看起来会更完善、更完整。咱们这里先不提。北京朋友说到8号的血月，我想到了之前导演麦田在当天凌晨，就是8号凌晨发的一个朋友圈，这么写的：今夜很多人将失眠，有消息传来，月亮会一点一点吐血，最后被雪掩盖，而人间将这一惨剧当作一次眼福，在畜生眼里，整个人类都是坏蛋。2025年9月8号凌晨。麦田这是古装奇幻剧《一伞烟雨》的导演，在这部剧中，于朦胧是出演男主角。9月12号，也就是于朦胧出事消息传出的第2天，《一伞烟雨》的官方微博曾经发出一份悼词，诀别于朦胧。有网民看了这个麦田的这个朋友圈之后呢，表示麦田的那首诗如果首尾颠倒来读，就会是另一种意思。什么意思呢？2025年9月8号凌晨，整个人类都是坏蛋，在畜生眼里当作一次眼福，而人间将这一惨剧最后被雪掩盖，月亮会一点一点的吐血。有消息传来，今夜很多人将失眠。
我不知道麦田导演写这个朋友圈的真实用意究竟是什么，但是确实像网友所说的，这的确容易让人产生联想。他是不是在用一种隐晦的方式向外界传递信息，告诉人们于朦胧是从8号开始遭受凌虐的呢？于朦胧被虐杀，现在中共是全面在禁娱，那么大陆民众呢，随即也发起了另一种禁娱，对娱乐圈进行抵制。当然了，这其中可能会伤及一些无辜的演艺界人士。一些艺人呢，现在已经出面在呼吁人们走进电影院，显然内娱圈里边有点着急了嘛。但是我估计这种呼吁很难有效果。有一位大陆博主和一位网民分别做了回应。继黄晓明之后，胡歌也出来呼吁大家走进电影院。我能理解他们对自己的电影的紧张还有关注，但他们似乎不能理解我们对于现在走进电影院为什么不感兴趣。我知道你们很急，但是你们先别急，你们现在挣的钱已经够我们普通人过好几辈子了。我们现在不想走进电影院，难道是因为我们吗？电影娱乐圈就没有任何问题吗？我们想看的不是虚假的正义，不是虚假的真善美，而是真正的落实到社会，落实到民众的正义。可是你们娱乐圈能拍出什么样的真善美呢？大多数的娱乐圈的明星其实都非常的冷漠，过着高高在上的生活，然后演绎着民间的疾苦，又不能真正的体会到民间的疾苦。所以说你们的剧本还有你们演的东西跟我们是割裂的，你们理解不了我们为什么不走进电影院，我们又不能理解为什么你们一边在演绎着华丽的、善良的、美好的东西，但是其实又并不能真正的去践行，也不太关注民间的疾苦。作为普通民众辛辛苦苦挣来的钱投入到电影院，为了供养谁？为了供养那些邪恶的资本吗？其实从我跟我的养猫搭子认识以来，每一年的春节档还有国庆档我们都会去看，有时候为了能把那一年的春节档都看完，我们一天可能看2部或者3部电影。但是前2天我跟我的养猫搭子坐下来聊天的时候，我试探性的跟他说，我说今年春节我们就不去看电影了吧，我们一起去外面走走，看看外面的风景。因为我跟他其实都是挺懒的人，很宅的人，我们最喜欢做的事情要么就是去看电影，吃爆米花，看完电影出来吃个烧烤或者什么，或者说在家里面看个电视剧，聊天，吃零食。于朦胧去世以后，他也关注过这个事情一段时间，后来他就停止关注了。但是我也能理解他停止关注，因为生活总是要继续的。我们在不走进电影院这件事情上却能很快的达成一致，因为他的离世对我们来说是非常大的遗憾，也有一些疑惑。他跟我说的一句话就是带着失望的说，他说没有用的，只是说如果我们能做到一些力所能及的事情，少助纣为虐的话，那他也愿意参与，仅此而已。现在的我们第一是没有心情去看电影，因为对我们来说现在的电影圈、影视圈、娱乐圈太冷漠了，所以说我们并不觉得他们能拍出什么样的好的作品，因为他并不能体会到民间的大多数人对于这个世界的体会，他们过的是锦衣玉食的生活。他们这个时候呼吁大家走进电影院，首先现在的经济下行，人们捂好自己的钱包其实才是最重要的。这个时候呼吁大家走进电影院，是不顾大家的死活了吗？其次，你们拍的电影都拍一些什么东西，就敢呼吁大家走进电影院了？不是说你们拍出来就能够呼吁我们走进电影院的。作为娱乐圈的明星、导演、制作人、娱乐公司、资本，你们真正要做的是看看你们拍的电影都拍了一些什么东西，能造就什么样的价值观，而不是说一拍出来我们就必须得为你们的电影买单。什么时候你们能呕心沥血、潜心创作，拍出一部好的作品来？真正好的作品人们会懂得欣赏，而不需要你们呼吁。因为
电影市场它是一个自由的市场，而不是应该我们必须为你们买单的市场。它就像我们买菜一样，我想买就买，不想买就不买。我觉得你的电影不好看，我就不想看。如果走进电影院是做慈善，是拯救正义，是帮助他人，那么你呼吁我们走进电影院没有错，可是不是啊？走进电影院对谁有利？对你们的钱包有利，对资本的钱包有利，对我们普通民众有什么好处呢？没有好处，那这个东西它就应该是自愿的呀。明星站出来呼吁大家走进电影院，其实已经是明星利用自己的影响力来霸凌普通民众了。当然，这件事其实我谴责的也不是胡歌，因为我对他演的每场书还是有滤镜。我主要想表达的是，人民不愿意走进电影院跟人民无关，懂吗？因为电影是你们拍的，如果没有人愿意看，那么作为明星、资本、娱乐圈应该反省的是你们，而不是叫我们去看。这位博主分析得很透彻，表达的也很清楚。而另一位大陆的网民是从另一个角度向中国的演艺圈写了一封公开信，信比较长，我呢就挑其中的一些重点部分来跟大家分享。信中对于朦胧的圈中好友、共事过的演员和工作人员，以及每一位自认有良知的人士表示，于朦胧离世后的这段时间是感到痛心、崩溃、愤怒、不甘、恐惧、绝望，还是压抑、无力、麻木、庆幸、唏嘘？是装作不知情、若无其事，暗地伤心流泪，还是希望这件事随时间流逝没有痕迹，或者是带着模糊的伤痕继续步履蹒跚的前行？信中表示，连与他素不相识的路人都为他的凄惨离世肝肠寸断、夜不能寐，很难想象作为同行的你们如何面对这个残酷的社会，如何说服自己继续前行。如果未来类似的事情是发生在你们的身上，谁敢说自己有同样的品行高度，有同样的路人缘和影响力？信中表示，于朦胧只是想站着把戏拍了，干净的赚钱，如此正常的想法最终都没有活路。多年来遭遇身体和心灵的双重折磨凌辱，这件事撕开了黑幕的一角，伤透了所有民众的心，演艺圈的寒冬已经来临。公开信呼吁了解于朦胧遭遇的每一位良知尚存的业内人士，将藏在心底的残酷事实匿名爆料出来，文字、影像都可以，包括于朦胧如何长期受欺凌的细节，遭受控制、打压和惨无人道折磨虐待的事实，还有更重要的是，谁是这一切的实施者，谁是幕后指使。这位自称希望中国迎来光明的普通人呼吁，知情人把这些爆料呢发到我的爆料邮箱，或者是自认为可信任的任何渠道，共同为于朦胧追讨正义。我也希望是这样，不知道大陆的演艺圈里面的各位是不是有同感呢？那最后我再告诉大家一个好消息，今年的神韵演出现在可以订票了。各位喜欢中国传统文化的朋友，千万别错过了。首场演出是在12月24号下午2点，在美国加州圣荷西的表演艺术中心。大家网络订票的时候，一定要记住使用我的代码 MY2026，这样是可以省下一些手续费的。好了，今天就跟大家分享这些内容了。再次感谢深挖爆料的朋友，也感谢大家坚持看到最后。大家离开之前别忘了给我的节目点个赞，并且转发一下好吗？这是有力量的。看点挖真相，牧羊讲实情。观众朋友，明天再会。